我要我吹，受不了，臭死了！这个世界上到底还有没有风力大、噪音小还省电的空调啊？有啊，看看这台海信春风2代系列，这个系列啊，一共有4种颜色，可以搭配不同样式的房间。风量大，送风远，左侧进风，上部进风，右侧进风，一共有3个进风口，厉害吧？那我想要风小一点的，它能控制吗？怎么不能呢？3种送风模式，喷流风呢，双导板完全打开无遮挡，新风实现大风口，送风爽；天幕风则是双导板聚合平行向上吹，冷风从顶自然缓缓下落，形成木卫式送风效果，不吹人更舒适。地暖风是怕冷新人的福音，90度垂直送风，暖从足起，毕竟脚暖身子才暖嘛，看你喜欢哪个，它都可以。有点东西啊，但是啊，这个风力那么大，里面啊已经藏不少细菌。No， 它和普通的空调可不一样，它自带抗病毒滤网，看到滤网上一排小字了吗？那可是它身份证，它的除菌率啊高达99.99%，进风的同时啊还能净环境，High Nano 负离子除菌，真正做到了净化室内空气环境，而不只是机器内部和出风口的空气，减少细菌的增生啊，什么空调病啊、感冒啊都不存在的，靠谱，今天就买。